你有去看过带租约的房子吗？其实蛮香的哦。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在上一次影片聊了，价格跟地点都差不多的话，要买老公寓还是老大楼？如果你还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今天我跟你讨论另一个问题哦，带租约的房子可以买吗？先说结论哦，不是马上要搬家的话，其实可以买哦。有带租约的房子啊，等租约到期之后，就可以叫对方搬走，所以你只是晚一点搬进去而已哦。那这个房子带有租约，代表房客可以帮你分摊掉房地合一 2.0 的5年封印期，其实是利大于弊。这个弊就是你要花时间整理没了哦，跟一些屋况可能你就不是租客嘛，你也不是那么清楚这样哦。这个房子有带租约代表房客他就帮你撑过了那个房地合一 2.0 的5年的周期就你不用找租客了，他还是继续在里面嘛，其实还不错啦，利大于弊，你就继承那个租约，租金换你收这样。那弊的话就是你要花时间来整理然后屋况你没有那么清楚，你可能到时候整理会很多意料之外的花费，其他的话真的还好，没什么事。但是你买中古屋的话，本来就是要整理啦，所以我才说，如果你不是马上要入住的话，先买起来放也是不错，就是送租客的意思那你什么事情都没有做，你就可以直接在那边继续蹲继续蹲，继续等，继续收租金那这很好处理啊，你就要求他看那个布置，然后布置给你看他这个现在这组租客他过去这个缴租的情况稳不稳定稳定就没什么问题好，那一般人也会担心所谓怪房客的问题我是觉得还好，因为你看他布置嘛，然后如果今天这个租客已经跟屋主承租了一段时间，可能1年以上，至少我们就可以确定说，这个房客有没有什么问题不然的话，前屋主早就赶走了，我们也不排除就是前屋主赶不走人，然后他直接要卖之类有的没的状况，但很少啦那而且你去看房子的时候，因为他租客在里面嘛那顶多去上班的时候人不在，你打开来也是可以看东看西看，你自己去看那你跟租客聊两句，你就会知道这个是不是怪咖，是不是精神有问题，还是就很正常这样，你都可以事先防范。所以你要知道买带租约的房子的其他好处除了我们刚才讲的你可以跟房客聊天之外，你还可以跟他套话，问一下这个房子有没有哪边有问题。通常这个房子不是租客的，你问他都会跟你讲那你买之后就不会踩到雷，后面你要跟屋主议价的时候也会比较好谈。而且租客我的经验租客在反映很多东西屋主自己都不知道，他就说什么那个很细节的东西，比方说那个厕所的流理台，然后水开如果没有在5分钟之内关掉的话，它底下会开始渗水，就讲这种屋主自己没坐在里面，他自己也不会知道什么下大雨的时候，那个后阳台如果风吹得大的话，那个会打进来，会打到你的什么冷气受外机，会打到你的那个洗脱烘，所以要盖一层布，很细节的东西啦这种东西听起来不严重嘛，这就看怎么处理而已那这个就是租客很多时候他都会知道屋主自己都不知道的东西，因为他们有在带租约的房子会买的人就比较少，那很容易变成买方市场所以你很容易就把投报率拉到 4% 以上就你可以跟屋主杀价只是因为他卖很久很久那只是你在买之前你要先问清楚说租约还剩多久当初签的合约内容是什么，那未看先猜，通常你这个超商买的那一本红红的而已那他通常也不会额外注记什么东西那记得要去改一次合约把那个房东就要改成你了。那因为现在的规定是买卖不破租赁买卖不破租赁，我知道有人念认但不管，就是这边就是念买卖不破租赁，所以你买了这间房子以后会直接承揽对方的租约那他当初租人家3万块你也是继续租3万块你如果要涨房租的话，也要等合约走完其他条件都是照旧的，所以只要你确认好对方的租约内容是什么，其实都可以签约。最后你要知道，投资客在买带租约的房子会怎么做，就像我们前面说的，带租约的房子可以买那投资客当然也很喜欢就连596不用看也不用整理，现在就可以收租金，对他来说他又不是自己要住他也不用重新找租客，他 OK 只要投报率有到，那他就会买只是投资客一定会做的事情是先看合约先看合约剩租约租约剩多久，然后换约
因为买卖不破租赁的前提是双方既有事实。那简单的说，就是一般的租房的合约到期以后没有续签，它就变成不定期契约不定期很麻烦非常麻烦所以说，并不是所有有带租约的房子你都会需要直接承担的这讲的事情是很多屋主他就打好租约，比方说租人家2年，然后2年到他没有去换约，他想说就顺便就顺的一直收，所以他继承到你手上的时候就变成说是那个不定期租约有一点麻烦，所以通常都要先讲好，然后就直接把它换约掉，然后把那个落日的期限定清楚，这一定要提前都弄清楚。除此之外，我觉得还好没什么大问题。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今天我们聊了带租约的房子可以买吗？我给你的建议是，只要你不是马上就要搬进去的话，其实可以因为就你不用找租客你要等那个房地合一税的5年，你也是要出租那你的未来负担会变小，而且通常有在签长期合约的租客不会有什么太奇怪的问题那你就可以放着升租金。另外还可以透过跟租客聊天，了解这间房子的优点缺点，让你避开一些风险，作为谈判的筹码。而投资客在买这类的房子之前，会特别的去看租约的细节。讲八卦这个就是细节，就是说，对，大家都是要自产就是要出租，可是就我们今天讲的主题是带租约的房子嘛，那都带租约了都没有大问题，你确认过之后其实 OK 嘛，因为你连租客不用找，去收租金就好，是要现成的房东。可它问题在哪里？它问题在税务上的什么问题嘞？因为你出租，所以你的租客你就不知道他有没有报那个社会住宅通常是没报那如果他有报的话，你一样是公益出租人，你这间就没有那个重购退税，自用重购退税400万的免税额，这间就没了。对，所以自己考量一下我是这样认为啦，就是你在现在的政策环境之下，你不要再去笑想说我不管，我就是买了之后，我把我的户籍迁进去，可是我自己不住，然后我去出租，然后我出租我还各种威胁各种那个暗示就叫租客不要报，这样能够让我的水电费单都形成自住的事实这样子我再卖掉买下一间，我还能够重购退税400万。我是认为这招实在是太危险了危险的地方在你一定会变成这个情况，就是你会咬定说没有，我这个是自用，我这个是自用，一直讲人家调你租约不就知道直接打进去问呢？对啊，所以不建议啦，真的不，他不用问，他问你，你一定说你是自住嘛他问管理员他问什么啦？东问西问问一问，也就是说你要撒这个谎这个太容易被戳破了，我就不是很建议这样子做。那比较好的做法是什么？就真的房地合一 2.0 你就缴下去就只能这样这是目前政策环境之下的最稳健的方法该缴多少税就缴多少税。那个重购退税400万这边在缴会痛我知道，可是就不要去走这种风险的事情，不然到时候你重购退税400万也办了那你税也就退了你拿那个钱去怎样到时候要你还不是很麻烦吗？超级麻烦，那都大钱跑来跑去，所以我不建议了。我们在台湾就真的是合法纳税就好合法纳税我会认为合法是重点合法是重点，你不要去想那些有的没的东西那去很复杂啦，而且政策会变动，那一变动之后你东西都要重改，你的剧本都要重改，我真是不建议。那既然都出租放5年，房地合一税是2.0是20%，那就真的20%，那到时候就是你把你的装潢发票拿出来扣抵，能扣抵多少对方说了算那剩下的部位就真的缴税，就我真的是这样子想的我真的也会这样子做那跟你分享。台湾人有多爱买房子，我想不需要我来说明了最后我分享一下我的一些心得给你了，因为太多人私讯问了，那干脆拍成影片。先说结论买房置产是为了老了有房也有钱，不是为了短期炒作现在短期炒作赚不到什么钱你不要搞错了。那置产就是来配合政府的社会住宅政策，你就做个好房东，一直出租合法报税我的心得第一个，不要爱上你要用来置产的房子，你是要自产不是要买来当传家宝的只要整洁干净好出租，整理到出租给人家问心无愧，这样就可以了。
重点是好出租哦，不是你喜欢哦。好出租的房子比自己喜欢要重要太多了。第二点，不要用自住的眼光来挑选你要出租的房子啊，就你是要出租你不是要自己住哈，所以什么高楼层啊、有景观啊，其实这种条件是很好，但它没办法让你的租金多收1万块、2万块租金租的是行情跟你房子的总价没什么关系那3房平车就是3房平车的租金行情，2房没车位就是2房没车位的租金行情，所以你打定主意你是要自产。那你更好的选择是你看中一个社区，那个社区里面的什么低楼层啊、面中庭啊这种房子，因为同个社区高楼层同样的房型你跟它租金差不到3000块，可是你买的总价可以便宜个100万以上那投报自然会高人家很多嘛，自产就是要选这个才比较合理。等一下，你是不是想要反驳我？好，那你就去挑高楼层有景观，那总价比人家买超过贵100万，然后跟低楼层面中庭的包租公收其实差不多的租金都可以你爽就好。第三点，非常具有潜力的房子往往都很反直觉可是那个才是好东西。也就是说，好的自产物件就中古电梯大楼那个室内又脏又乱，漏水壁癌直接起来。其实这种我们最喜欢了，反正总归都是要花钱整理的嘛，不如屋主你就不要整理，你就卖我便宜，让我们自己整理就好了。真的我们认为的好东西其实带你去看你都不敢买。我们看到广告里面写什么全新整理，这个就兴趣就少了80%，这个要讲不完啊。总之就是说，自产物件它其实都是反直觉的，它的卖相都不好。就是因为它卖相不好，因为它烂，所以它总价才低，它总价低，投报才高。那新手很容易不小心去买到那种贵松松的漂亮房子，那变成说它有涨没错啦，可是它涨的空间也不大。那老鸟大概都买好地段没整理的烂房子，什么屋龄20几年然后漏水又壁癌就 OK 啊。这个没办法训练这是心魔你只能够自己真枪实弹去练习几次你就会懂了，就跟我当初一样那像我们现在看到屋况不够烂，我会觉得很可惜你要自产，你就是要总价低嘛。同一个社区里面总价低的房子往往都是那没整理条件不好什么低楼层、面中庭那自住客门一打开，他乱糟糟的，他就摇摇头不喜欢。可是自产客杀杀价就买下来，再花几十万整理到 IKEA 风该换的都换，都整理到问心无愧，然后长期出租，其实它投报率更好这个就是我说适合自产的房子它乍看之下它都很反直觉以上我的赖最常被问就这3点所以就第一个，不要爱上你是要用来自产的房子；第二个，不要用自住的眼光来挑房子第三个，适合自产的房子它都很反直觉最后我看好高雄你看我影片那么久，你也知道高雄超棒，高雄不止台积电。未来的影片我也会陆陆续续介绍各项重大建设。自产高雄就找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因为我跟店长配合超久了那非常的尽心负责。那他们也有长期合作的装潢、整理、出租反正自产高雄我就推荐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现在就加他们的 LINE 买房阿元观众专用 LINE 小老鼠 go， 小老鼠5个 go 请助理立刻丢几个适合自产的房子给你看。记得炒房不好，不要炒房，长期自产出租，配合政府的社会住宅政策，做个好房东。订阅买房阿元，自产高雄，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